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光纤焊，我们有1000瓦、1500瓦、2000瓦和3000瓦的。开机后设置好对应的参数即可开始加工。焊接薄板时可不加丝，焊缝大，焊接厚板时需要加丝。加焊丝的话，焊什么样的材料就要加同样材料的焊丝。加丝焊接只需要调整好角度，因为在加工的过程中，焊丝会带动手持枪移动去焊接。我们要注意手持枪里有聚焦镜片，还有保护镜片，需要轻拿轻放。对于一些导热快的材料，要戴上手套，防止被烫伤。虽然和传统的氩弧焊相比，光纤焊出光不大，但是长时间进行焊接工作的话，建议戴上防护镜。光纤焊可焊接不锈钢、镀锌板、铜、铝、铁等多种常见的金属材料，使用的保护气体一般都是氩气。焊接铜嘴共有8种，可满足各种不同角度的焊接。使用光纤焊，焊接效果完美，无需打磨，也不需要专业焊工，大大缩减了人工成本。